54岁吴婉芳与张学友搂腰合照，穿白色晚装很优雅，两人以兄妹相称。与那些隐退之后却频频现身在各种社交场合，或是很高调经营个人社交平台的女星不同的是，前港姐吴婉芳说退圈后就是真的退圈了。偏偏吴婉芳嫁入的是豪门，更重要的是保养十年如一日的好，冻龄二字不是吹嘘而出，以至于每次露脸都能被用惊艳来形容，所以一点风吹草动就能引发很大的关注。合照中除了吴婉芳外，陈百祥的妻子黄杏秀是唯一的女性，两人的真实年龄相差了13岁，但看起来仿若相差了31岁，这么形容或许夸张了，但无不说明吴婉芳的保养是真的好，特别是那一双眼睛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还是如往昔那般清澈，这是羡慕不来的。其实很简单，基因好是原因，另外心态好，知足常乐也是关键吧。事实上豪门中，娱乐圈内能做到如他这般不张扬不炫富看得淡薄真的不多。